天空哗啦啦落下瓷砖雨，轿车和骑士惊险闪过，但底下的白色轿车却被大大小小的石块连环暴击，路过民众赶紧逃窜躲避，就怕自己也被砸中。正中午发生落石意外，而瓷砖竟然是从大楼外墙剥落。车子开过去，嘣一句，好像吼，真的很危险，房子倒下来一样。石头瞬间崩落，巨大声响吓坏民众。五号上午11点多，台北市天母一处大楼剥落的瓷砖伴随好几块水泥石块砸落地面，长度甚至超过半个手臂。大楼管理员见状赶紧报警，受害车主也是接到警方通知才知道爱车被砸毁。车子是还 OK 啦，反正修一修，人没有受伤，这个应该是不幸中的大幸啦。轿车后挡风玻璃全被大大小小的石块砸碎，附近民众透露，大楼外墙年久失修，瓷砖和水泥陆续剥落，这才加装整排防护网，想要亡羊补牢。但台风过境，水泥石块再度崩落，甚至穿破防护网，造成意外。防护网也破掉了，来不够用，所以本来是有计划要重新拉皮。有拉啦，可是那个费用蛮高的。40年的大楼拉皮工程因为费用卡关，迟迟没能整修。北市建管处表示，会要求大楼3个月内修缮完毕，否则最高可罚30万。这回石块从天而降，幸好只砸中车辆，要是砸到的是人，这责任到底谁能扛？记者叶伟林、尤涛台北采访报道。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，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更多的新闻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开启小铃铛哦。